我家宝宝不喜欢吃蛋黄，但是几乎所有的营养物质都在蛋黄里，就买了这个甩蛋神器。找一颗公鸡蛋放里面，轻松拉几下，把扯完的蛋放在水里煮熟就可以。打开一看，全部变成宝宝喜欢。青春，青春，你别走啊，我美好的疯狂。别再笑我的生辰字，把你里没有糖。青春啊，青春，你走了，再见我。小红书。